试题啊，第四题部分它做什么呢？就是将什么？将这个第二页的部分，好，所以第二页，你要看到第二页的什么？五个表格，改以文道图方式，分别移到对应的储存格，并且删除第二页。OK 哈，特别注意呢，那在你做这个动作之前呢，请你要先做下面的动作，否则会产生问题。就是说呢，将储存格内的，因为你要剪下要放在第一页，对不对？你必须先将储存格内的表格对齐于储存格中央。哎，不过最后再做好像也可以的哈。表格内容必须保持一致对齐方式。OK， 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怎么做哈。首先第一个呢，我要对齐。那特别注意哈，你要把它变成什么文道图？右键内容文道图按确定，这样应该没问题吧？但是会有个问题，会怎么样？跑掉，对不对？所以哈，这个地方比较麻烦。你如果要做文道图，请你全部一起做。一，按 Ctrl 键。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好，你可以这样全选按右键，再把表格内容全部改成文道图，好像就不会跑掉。哦，还是跑掉，不过跑的没有那么夸张。不然干脆这样好了，文道图可以后做也没关系 ，Ctrl 是一下哦。好。那我们可以先做第五题的哈、哦。第五题我们可以先怎么样呢？把它在正中央怎么做？全选对不对？按右键，这个对齐储存格的这个位置在这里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请你选正中央，因为我要剪下来之后放在上面是在正中央，所以我怎么剪下来？这个把它怎么样？右键剪下，剪下来之后的话放在正中央，把它右键贴上，或者 Ctrl V 啊，我喜欢用 Ctrl V。OK， 贴上之后的话，多注意，就是我看直接在这边做好了，文道图比较不会跑掉，就是贴上去之后再来做文道图 ，OK， 这样就没有问题了。好，那一样的方法，对应的位置就是也是一样，把它剪下来，对不对？然后再放在这边贴上，啊，直接贴上 ，Ctrl V 好了，因为它那个贴上好几个选项，好，那一样按右键，表格内容，文道图，确定。好，那一样的方式的话，哇，这要做好几次哦。Ctrl X， Ctrl V， Ctrl X， Ctrl V， Ctrl X 哈、哦，就是剪下， Ctrl V 就贴上。好，那再来那个这个什么呢？再把第二页删除啊。这个文道图，我想，哎，这个怎么不见了？ Ctrl， 我是不是刚刚没有贴上啊？哦，做太快了，这个贴上，这有了啊、哦。Ctrl X， Ctrl V， Ctrl X， Ctrl V。好，那再来哈、哦，其他那个文道图，我想各位哈、哦、自己再把它加上啊，把最后一页怎么样删除，第二页删除，删除之后的话呢哈、哦，那我们就怎么又不见了，删太多了哈、哦。好，把底下这个 delete、欸。为什么？又回来了。没有 ，Ctrl Y 的话就恢复了哈 ，Ctrl Y 就 OK。好，那3的话哈，恐怕这个地方哈，你要选，特别注意啊，就选到底下去。好，这样就 OK 了哈，因为不要删到上面的东西。那再来的话，这三个我刚刚没有做文道图了，自己再做上去就好了。然后删掉第二页。然后呢，对齐正中央，表格必须保持原来对齐，啊，这样就 OK 了。好，那其他的话，再把这一些啊、哦，把它右键表格内容、文道图啊、哦，这两个再自己做一下啊。最后呢，请你怎么样呢？另存新档一下，存成308，这一题就完成。OK， 好，把画面还给各位一下，了解一下表格里面在做表格的方法哈。哦